从空拍画面往下看，盛开的黄花枫林木绵延好几公里。金黄色花朵盛开，是隐藏在嘉义大林陈景寮堤防的枫林木秘境，像是黄金巨龙隐身在乡间。花况被摄影爱好者誉为近年来最美。黄花枫林木盛开的美景不止在嘉义大林。来到埔子溪畔，一路都有黄花枫林木盛开美景可以欣赏。从空拍画面来看，已经接近满开，吸引不少游客前来赏花。我们这里来昆林观呢？昆林观过来啊、哦哎，哦，这边过来嘉义观才看的对啊、哎。哦，啊，今天是安怎做的呀、啊？这样，铁丝来撑啊！今天是满开了，到九成以上了。就地取材，凋落的黄花色彩鲜艳不衰，游客手巧串成花冠戴在头上，自得其乐。衔接黄花枫林木的还有花朵细小，远看像是覆盖白雪的苦楝花，让平日宁静的埔子溪游客络绎不绝。三立新闻廖国雄、翁玉文加以报道。